我们最近遇到一个烦恼，我们经常在晚上的时候忘记关车库门，导致第二天呢车库门里特别寒冷，并且呢这样非常的不安全。那么该怎么办呢？我打算自己设计一个门窗传感器，因为现在在市面上可以买到的传感器都太贵了。那么我们来自己动手设计一个吧。那么我选用了这个 ESP32加上这个霍尔传感器。那么 ESP32就是这个可以联网的这个开发版。那么霍尔传感器它是一种传感器，当这个它检测到附近的磁场变化的话，它的数值就会变化。当这个磁铁接近的时候，也就是这个门被关上了，那么它的磁场就会发生变化。假如这个现在关上了，它的数值是1，那么我们就知道它这个门现在是关着的了。那门一被开开，磁铁被拿走了，那么它的数值变成0，那我们就知道门被关上了。所以只利用这个霍尔传感器和这一块 ESP32，我们就能做出一个门窗传感器。我有这个2种版本，这种版本呢是用这个电池供电的。我现在在这加了一个开关，还没有焊接。那它连接了这个充电模块，还有这个增压模块，然后呢再连接到这个 ESP32上，然后加了一个开关，可以控制它的开启或关闭。第二种呢就是这个用插座电源来直接给它长期供电的，那这种呢就不用考虑这个电量的问题了，比较稳定这种。那么我们来看到这个程序的部分，首先呢最上面就是一些库的导入啊和一些预设。在这个板子呢，我设置了3个不同的时段。那么第一个时段就是0点钟到晚上7点，那这个时段是整个晚上和白天的时间。那么这个时间呢，是车库门不需要被频繁的检查，因为这时候呢是白天正常活动时间，那车库门不需要被检查，所以这时候呢，我们把它进入了一个深睡眠的状态。那么深睡眠就可以让它的功耗减到最低，这样在使用电池的情况下，它也不会浪费太多的功耗。第二个时段是这个晚上7点到晚上9点的时段，这个时段呢，它会一直处于一个活跃的状态，那一直检测这个车库门的状态。如果呢车库门从关的状态改成开，就是如果有人开关了车库门，那么它就会发送一个消息。第三个时段呢，就是9点以后到0点。那这个状态呢，它依然会检测车库门的开关状态，并且如果有变动的话，它都可以发消息。那这里还多了一个功能，就是在9点以后，如果发现车库门是开着的状态的话，那么它就每隔10分钟一直在给你发消息，直到这个车库门被关上，这样可以提醒我们及时关车库门，也是这个传感器最主要的一个作用。那在这个部分，它检查它是不是应该进入深睡眠模式。那么在这个函数里面，它首先检查现在的时间。那么如果时间呢是在0点到下午7点之间，那它就这个判定为它应该进入深睡眠模式。那么它就要进入深睡眠模式。在这个深睡眠是设定的每1小时它都醒来，所以呢在深睡眠之前呢设定了一个在3600秒，也就是1个小时后它会醒来。然后呢它会在 Telegram 里面发送一个睡眠的消息，那就并且呢把它这个进入深睡眠模式。那么每次醒来后呢，它会执行这个 check message。那 check message 它根据这个机器人 Telegram 机器人得到的消息，它来判定该回复什么。这有几个指令，第一个就是这个 status， 这个指令它可以回复当前车库门的开合状态。那么另一个就是这个start， 那这个指令呢可以这个回复一个 instruction， 也就是这个指导，那它告诉你的每一个指令都能做什么。那么还有3个时段，也就是刚刚给大家介绍的这3个不同的时段。然后这就是这个整个板子的这个加上这个霍尔传感器做的一个基本的事情了。现在程序开始上传。可以马上接收到它发送的消息了。等一下它会连一下 WiFi， 然后同步一下时间，会需要一点时间。然后现在消息就到了，同时也可以在这个窗口监视器里面看到它的所有的动作。首先最上面它这个连接好了 WiFi， 然后呢它同步了时间，然后
他发现现在是在 sleep hour， 所以呢他就去进入这个深睡眠模式。那在这个 Telegram 里面，我们看到，如果发 start 的话呢，它会回复这个 instruction， 然后呢，如果发 status 的话，它会回复当前的状态，并且附带一个每个时段它会在不同时间它会进入什么状态。然后发 help 的话，它也同样会进入这个 instruction。那么在9点以后呢，每隔10分钟，明智的9点17、27、37，它会每10分钟都给你发一个警告。来提醒你关上抽空门。那么接下来呢，我会尝试把这个传感器和这个板子焊接到一起，并且给大家制作一个美观的外壳。谢谢大家，拜拜。